郑和船队约有各类大小船舶200余艘，是一支混合式联合船队。船舶按规模、功能大致可以分为3类。宝船，船队中最大的海船，它在船队中的地位相当于今日大型舰队中的旗舰，为整个船队的主体船舶。巨型宝船是郑和船队中规模最大，也是当时世界上最大的木帆船，长44丈4尺，约138米，宽18丈，约56米，可载500余人。它是郑和船队领导层乘坐的旗舰，外国国王及使节来华时亦乘坐宝船，同时还装载赐给各国的礼物和各国进贡的珍品。巨型宝船上的设施也跟一般船只不同，它设有9桅12帆，上层建筑富丽堂皇，复杂精巧，船体的强度与稳定性也超过其他船只。巨型宝船主要由南京宝船厂、龙江造船厂建造，此外福建长乐、泉州也是宝船建造的基地。护航作战船主要有战船、坐船、马船等，这类船只速度快，用于护航及海上作战。战船是护航作战的专用舰船，长18丈，约56米，宽6丈8尺，约21米，有5桅。坐船，全名是战坐船，是一种大型战船，主要用于指挥整个船队作战，发号施令。长24丈，约74米，宽9丈4尺，约29米，有6桅。马船，又名马快船，主要用来运载马匹和各种输出或输入的物品，也可用于海战。长37丈，约114米，宽15丈，约47米，有8桅。后勤补给船，主要有粮船、水船等，用于运载船队所需的食粮、淡水以及其他后勤补给物资。粮船，主要运载船队所需的食粮，每船约能载粮1000吨以上。长28丈，约87米，宽12丈，约37米，有7桅。郑和船队中一种专门机筑和运载淡水的船只，每船能装淡水1000多大桶。水船的设立与制造是航海史的一项创举，因为除了郑和船队，中外任何一支船队都不曾配备专门运载淡水的船只。郑和船队的27000多船员，按决策、外交贸易、军事护航、船务和后勤等不同职能来编制，其中以前3者较为重要。决策人员包括正使太监、副使太监和少监、内监等官员，是中枢首脑机构。外交贸易人员包括户部郎中、鸿胪寺续班、通事、买办、办事、书算手、教育等官员，负责外交礼仪及贸易活动。军事护航人员包括都指挥、指挥、千户、百户、旗校、勇士等武官和兵士，以及各种技术人员，负责航行的安全及抵御敌人和海盗侵袭。